科技辅具，打开灵魂一扇窗。渐冻人协会理事长陈大谋理事长，美国德州大学作业研究与工业工程博士。很可惜的呢，他建造这完成东西呢，在完成后40多年。运动神经元疾病在台湾俗称为渐冻症，患者的大脑、脑干和脊髓的运动神经元细胞发生渐进性退化，引起全身肌肉萎缩和无力，口不能言，食不能咽。台湾共有大约1000多名患者，医学尚不清楚确切的罹病原因，也没有能完全治愈的药物。身如顽石，心若飞鸟，是渐冻人生活处境的最佳写照。活跃的灵魂宛如被冰封在无法动弹的躯壳里，只能透过各式辅具表达想法。国立台北科技大学机械系刘义宏教授研发出脑波辨识之意念辅具，协助末期渐冻人在即使眼球无法活动的情况之下，仍然能够与外界沟通。目前已与患者实际测试中。Would you like some Diet Coke? 请在1声后回答。是。Oh, yes. 好了。好了，有个病友的感想。我想还没有听话，我想我妈妈话，我也没想话，但是我还是没关系，我马上。我们渐冻人真的在生活里的一个日常生活里面呢，他们是非常辛苦的。那辛苦在哪里呢？因为这个辅具这方面呢，他们是很极度的欠缺。那政府能够提供的这些器材也好，或辅助也好，几乎没办法达到我们所基本的一个要求。那我一直认为，就是说大家的基本条件都不会比我差。那我能够这样子走过这样子11年了，我相信大家更有能力能够度过这个难关。罹患渐冻人这个疾病其实是非常辛苦的，对家人、对照顾者都是非常大的压力。其
期盼这些病友们能坚强，然后透过协会的帮助，能让他们走得更长远、更快乐、更幸福。这种事，这个到后来，全身没有一些地方的完全不能想，外界都从非常希望这样这些里面都真的不是让这种人还有保持在外界真正的能力，让我们还能说我们想表达的意思。生病以后呢，他其实是蛮积极的接受这件事情，这个是我觉得很了不起的。他跟很多我们的病友啊，还有我们两个人走进学校，跟很多大学生、年轻人去分享的时候，他都会说病友家属相互勉励及辅具的重要性。适应叫 adapt， 第三个叫 appreciate。其实这三个字也刚好描述出这个跟这个疾病相处的一个智慧吧。接受是你接受身体不方便这件事，适应就是因为又是全新的生活方式，自己要接受别人的照顾，因为全身不能动，一举一动所有的日常生活起居都靠别人来照顾。那还有一个感恩，因为这些包括他的家人、照顾他的人，还有很多帮助我们的人，我们都心存感恩，这让这个生命状态也能够有，就是说不是那么的悲惨。那我先生在病后，他其实我觉得很大一块能够让他保有他生病后的独立，还有自主，还有跟外界的沟通。其实当然很感恩有这样的又很先进的辅具，一个是透过眼睛来控制电脑，因为全身不能动，唯一最后剩下眼睛能眨，他透过眨眼的方式，然后控制电脑，可以做他想做的事情，还可以跟很多朋友再继续保持联络。那现在呢，又担任渐冻人协会的理事长，还可以处理公务、跟工作人员的交流、安排工作、管理协会的一些事务。那这个疾病再往后面发展，眼睛到后面也会活动不方便，所以大某一直很希望能够推动脑波的研究，也就是现在刘教授在做的意念沟通辅具，这也是未来在发展的一个趋势吧。现在其实他就知道自己之后可能要面临的就是没有办法动，眼控滑鼠也没有办法用。那我们跟他的用最土的方法，这种沟通板可能也没有办法用的时候，就希望是用意念辅具。所以我们很多病友也都很希望能够积极投入和参与这一块，跟着刘教授一起把这块产品能够把它做出来，能够造福不仅是渐冻人，还有很多可能是身体不能动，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造成身体活动不方便，能够有意念辅具、意念沟通辅具，能够让他内心的需求、他的创作、他的很多想法，对于生命的热情，能够通过意念的方式表现出来。也希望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就能够看到我们台湾自己研发出来的这套沟通辅具，可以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最后呢，我想说，给很多不仅是渐冻朋友啦的家属和他的陪伴者，因为不仅是可能有亲朋好友，有一些同事，然后也有自己的孩子、自己的先生太太在照顾生病的家人，他们都非常非常的了不起。因为生病这件事不是一个人的，我们经常说渐冻症不是生在一个人的身上，只要家里有一个人得渐冻症，就是全家都在得这场病。因为大家要一起跟这个病共处，一起来帮助这个需要帮助的家人，让他的生命即便在这样很不方便、受局限的情况下，能够让他的生命活到极致，活到精彩。所以最后我很想用我的公公经常说的一句话，他说：身如顽石，心如飞鸟。就是身体不方便动了，但是我们的精神、我们的灵魂仍然是活跃的。我其实也期待我们的病友能够有先进的辅具的帮助下，能够探索更多生命的可能性。
谢谢。